这底盘拄换新的尔，哎，叽叽叽，干！大家你爱隔离啊？恁遐咧吵吧？因签一个恁去有害哦。无吧？什么声？啥？你的迄个？嗯？敢是咧动啊？嗯？听到动啊声？天哪，还变怪怪，奇怪。对啊，对啊。咱King 唔知安怎？很吵。去下家。对啊。对啊，你咱King。我带去签迄个。哦，好恶的声音哦。对，我只签迄个哪会安尼严重？哎呦。袂说的哦。哎呦。很难听的声音。嘿啊，哪安尼奇怪？很大。我带去签迄个，敢有可能安尼歪的？无安烂吧？唔知。我加伊2箱海水煞。对啊，老师诶，看，恁遐咧签那纸糊诶，靠腰咧，啊无安烂你，签无你用讲吧，我拄去签到遮，我都去搭着去签着嘛，啊怎么签着？这签嘛无可能较漏啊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对啊，较奇怪。哎呦，啊，签一个方向机啊歪，靠白。啊，我再签一个，才去磨着啊。我嘛奇怪呢，啊，送起嘛正常呢，哪奇怪？看咩签迄个尔，就有怪声。签嘛做纸糊的啦，钢琴杆伫遮，舵杆伫遮。哎嘛还好咧，嘛无咧奇怪。快笑，你们这纸糊的，佮夹。无啥可能啊，无可能遮烂啊，我叽叽叫。卡奇，卡奇干，这底盘拄换新的尔，哎，叽叽叽干。无就手动可能放袂离啊！假期嘿，明仔载去用检查一下。无啊，哪安尼叽叽叫啊，都敢插伫遐尔。看是安怎？移回去。哦，够恶心的这声。奇怪。咧机诶，快笑！恁遐早莫来加水，我著敢插迄个接落安尼尔。对头前出来啊！什么怪声啊？
怪，加一个怪声。加拄好，加拄好，你嘛无可能签迄个安尼啊！你讲啊，你都来鳞片找物件咧？这个做成来鳞片的声对啊。对啊，敢会来鳞片找物件？等我来做。奇怪。好啊，那还好啊。安尼我知啦，可能拄仔签着有无？签着迄个，伊即马炖着去焖着内底迄个啥，迄落。都要沙很大。伊迄是哪敢咧？迄第一盘内底迄落去炖着啦。但是嘛无啥可能咧，因迄炖迄边含仔也无关系啊。